Hello，欢迎大家回到我的频道。然后这一周呢，我想讲一个比较特别的案例，因为呢，在1年前的时候呢，我就已经看到了一个叫做 Suck Hunting Story 的这个频道。然后最近呢，就是有一个蛮出名的中文博主叫做脑洞乌托邦，他也有做那一集，你们可以去他的频道看。但是从玄学角度来讲的话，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比较特别的个案，然后到底是不是真实他家里有闹鬼。故事的主人公是一名印度人，然后他一家3口跟儿子和老婆在 Dubai 这个地方住了一个房子。然后呢，自从他请了一个工人过后呢，就是女佣帮忙照顾孩子过后，灵异事件就开始不停的发酵。怎么发酵呢？就是他的第一个视频是在2022年的12月份播放出来的，然后他儿子就有说家里看到有一个叫做 Jerry 的人或者是灵，刚开始的时候只是一些小小的东西移动而已，可是过后呢，就是他们被频繁的骚扰，就包括他们睡觉的时候，房门一直有人去敲门，然后就各种各样的灵异事件，甚至呢，就是在家里会出现一些，比如说像虫之类的事件。然后我看完他好几个视频过后呢，我就有了一个总结。从玄学角度来看呢，就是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关于 Jinn。Jinn 呢是源自于阿拉伯的一个词，所以我不懂中文叫什么。如果要直接翻译的话，应该是叫精怪之类的吧。然后英语呢，也又称为 Genie。相信大家小时候有看过一个动漫叫做《阿拉丁》，然后里面还有一个名场面的歌曲叫做 A Whole New World。然后这一个所谓的 Jinn 呢，是属于一种古老的东西，它呢 like appears before pre-Islam time， 就是当伊斯兰教这个教还没有被传开成为一个宗教的时候呢，这个 Jinn 就有这样子的说法。而且在古兰经里面呢， Jinn 是有这样子的一个存在，甚至乎在古兰经里面呢，有一个 chapter 就是有这个特别的一个 mention 关于这一个 Jinn 到底是什么 ，and it has been mentioned by 29 times。然后呢，我就跟我的穆斯林朋友分享了一些关于有 Jinn 的一些传说，或者是一些在古兰经里面讲起的东西。然后这个 Jinn 呢，其实是我总称为灵吧，因为也不大懂这种老东西是什么。它呢，就是会有一个特征，就是会很喜欢扮，就是它可以 manifest to human form， 或者是它可以变成这个人的声音，再不然你在睡觉的时候，它会有鬼压床的情况出现。那么在这个 Suck Hunting Story 里面呢，它就有明确的讲他有被鬼压床，甚至乎被 possess， 就是被这个灵上身。然后他有一段时间呢，就是听网友的建议，就在家里什么念大天使啊，什么洒 holy water 之类的，可是都没有效，反而激怒了这个灵。然后最夸张，我觉得也是为什么我觉得这个 video 不是造假，是因为他太害怕住在原本的那个出租屋，因为他的老婆孩子甚至乎他自己也经历了很多被干扰的事情，他就打算搬出去。搬出去以后呢，其实这个灵异事件就暂停了大概有好几个月，可是过后呢又继续的发酵，而且更加离谱的是，这次他被灵上身。然后我非常确定他这个灵是Jinn，是为什么？因为在 Middle East， 就是中东国家，这种Jinn是一直都有存在的。我记得他有念这个大天使的咒的时候，突然间就是听到一些吼声还是什么 Saint Michael, the Archangel, defend us in battle, be our protect. 其
其实生病是要对症下药的，就如果你用一个圣经 Christianity 的东西去压制它，这是很难。像他这种情况呢，就那个灵原本是我相信是跟那个美，就是他家里的佣人开始的。然后他有一段是讲到这个家里的佣人呢，从来不在家里吃东西，然后半夜会自己一个人坐在那个他的沙发上，然后凝视着他的房间门口，因为他有好几次出去晚上夜尿的时候都会看到这种情况，所以我非常相信这个妹呢是被 possessed， 就是被上身的。至于她是如何招惹到这个 Jinn 呢，那就不得而知。反正故事的开始源头就是这个女佣带进来，然后过后她为什么开始跟这个男主人？我觉得是因为她有带孩子，然后这个是其一，其二呢，就是她可能那个灵想要一个更 strong，you know like someone spiritually stronger， 就可能一个比较好的 vessel 去上她的身还是怎样。而且这个上呢，从原本她的长相是蛮正常，就蛮健康的一个成年人，可是到最后因为这件事情的发酵1年多以后呢，他就开始变形了。到他应该是4天前还有放一个 video， 就是他讲他想要暂停播放，因为他其他网友建议他就是不要 interact with demons 或者是怎样。但是这种 jinn 的东西就要用他们这种伊斯兰的方法去解决。比如说我的伊斯兰朋友告诉我，他们的 Al-Quran 里面，就是他们古兰经里面有一小段都是专门 prevent 念这个经文的时候可以 prevent 这个 jinn 所谓的 attack， 然后又可以保护你和家人，所以我觉得还是对症下药比较好。因为毕竟像这样子的一些古老的东西，所谓 pre-Islam 就是很久很久之前的，而且在故事的片段里面呢，你会看到这个灵可以有一幕是他半夜有人敲门，然后他去看的时候，通过那个猫洞去看的时候就没有看到任何人，然后突然间有一个他儿子的声音出现在门口，但是他非常确定他儿子已经在房间里面睡觉了。所以这种灵呢，其实因为有算是蛮久的修行，所以他们是不可能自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他们需要请专业的人去帮他们解决。但是有一点是在杜拜这种地方，可能要找一些宗教师什么的会比较困难，毕竟他本身是印度人，然后他也可能不认识这样子的人。所以这一集呢，我觉得这个Jinn 还蛮有趣的一个 topic 啊，这种所谓的民间传说其实是有存在，因为在古兰经里面是有记载，而且呢，他们有自由意识，据说呢，他们是好的，也可以是坏的。坏的当然就好像这个印度施主这样子，他被干扰，然后不停的就是让他产生恐惧，因为这种 jinn 呢是 live like any negative sort of being， 他们都是 fed on negativity， 当你越来越恐惧的时候，他们就越来越强大，应该是这样子讲吧。然后好的 jinni 呢，其实他们也会帮助人类，就有好比你在阿拉丁动漫片里面看到的，他磨那个灯的时候，他就把阿拉丁变成这个他的主人，然后他就可以跟他许愿什么的，所以这个是属于比较好的，我觉得是这样子，因为他们的品性像人类，有自由意识，可以选择做好或者是不好的。整个事件里面呢，我觉得这家人是蛮可怜，因为毕竟这种你离乡背景然后去到杜拜打工，有孩子老婆，
然后家里经常发生这种恐怖的事件，我在想是谁都会这样，就会受到干扰。而且我发觉他的这个视频从他第一次开始放在2022年12月的时候到4天前，他整个人的样子都变完了，甚至乎他已经憔悴到不能憔悴到连白头发全部都长出来，而且他的脸是越来越肿。我发觉阴气很重的人会有这个问题，我不懂是什么科学原理，就是他们的脸会越来越肿。这种肿呢不是发胖，他们的这个肿呢是你会看到他眼睛，透过他的眼睛可以看到他没有任何精气神，然后他们的这个精气神好像被抽干一样。可是他会越来越肿，就是看上去你以为觉得这个人越来越肥，可是不是的，就是他的精气神已经没了，就特别的差。所以其实如果一个人开始发肿的时候，不是胖，你就要小心，可能你真的是阴气越来越重了，要去晒太阳了，而且你很大可能就是被很多灵感啊。然后这个 Jin 呢，就为什么会选中这个男主人？我觉得他需要一个更强的 vassal 以外，可能他跟他有缘吧，因为毕竟住在他那个房子里面，然后有他那个妹，就是用女佣这样子传给他。也许他觉得他需要一个男的这个 vassal， 这个是我在网上里面看过很多那种灵异事件里面，我可以确认从玄学角度上来讲是真的，而且他们被这一个所谓的 Jin 干扰了。就是我上几集有讲过一些关于基督徒的耶稣的事迹，然后在 National Geographic 和 BBC News 里面有报道过的，然后就是好几集都有跟爸爸讲佛经里面讲的一些妖魔鬼怪。我觉得大家应该是蛮有兴趣知道更多关于 Jin这样子的一个故事。这个 Jin 呢是因为源自于阿拉伯这种地带，然后他们是 associate with Islam， 所以大家可能对这个 Jin 不熟悉。其实 Jin 可以幻化成很多不同的样子，就是他们是在另外一个维度无形的一种存在，可是他们的确有存在，因为毕竟在奥库兰里面也是有讲解到他们的存在。然后我看过一个视频蛮搞笑，就是一个 Ustad， 他应该是一个讲什么伊斯兰教的传教师，他就有讲过有一个他的这个病人被Jin干扰，然后他问他有没有读可兰经，然后他说有，可是他知道那个Jin控制了他，然后就他没有去念可兰经，而且呢他那个Jin还自己 WhatsApp 他说他已经读了，但这个是我在网上看到的一个 video 了。然后我自己本身的大师兄呢，他是穆斯林，他有做过一个巴基斯坦男生的被Jin困扰的一个病例。怎么说呢，就是有一天呢，这个巴基斯坦男生在马来西亚住了，他可以从 KL 然后发疯就步行到 Johor Bahru。 大家想要了解这个距离有多远的话，就是我们就算普通的驾车没有停留的话，也要大概4个小时的车程。他是步行，然后过后因为他神志不清，就在JB 那边给警察抓了，然后就把他送回去 KL 那边。到了我师兄的家，他家人就是巴基斯坦人带他去见我师兄的时候，他已经神志不清，因为那个 Jin 已经上了他的身。然后问他那个 Jin 有什么诉求的时候，他就说这个男生他还没有来马来西亚念书之前呢，他的家人就是跟他有求要他学习顺利啊，什么保护他之类的。可是这个Jin来到马来西亚的时候呢，他吃不习惯所谓的马来西亚的食物，然后他也不喜欢马来西亚这个国家，他一直吵着要回去。但是这个男生因为也没有听他劝阻，结果他一气之下就上他身，然后把他变成疯子，就是神志不清，让他的父母可以直接送他回去巴基斯坦。过后呢，就是协谈了过后，他的家人也觉得他不能继续待在马来西亚，就是念书。他是好像读大学了，就回去了这个所谓的巴基斯坦。然后他也答应我的师兄说，他如果可以回去的话，他就会放过这个小
小男生，就有过一个这样子的 case。所以大家如果想要继续更了解的话，可以去 Start Haunting Story 这一个他主人公的频道去看。然后如果大家想去看中文版的话，就可以去看脑洞乌托邦，因为我觉得他们讲故事比我发挥的比较好。可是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关于这个 Jinn到底是什么？因为我们都讲了很多其他宗教的鬼怪，可是就是没有讲到伊斯兰。其实伊斯兰里面有蛮多这种所谓的民间传说吧，然后包括什么本田啊、什么巴东啊这一些，我觉得还蛮有趣的。因为我自己本身是没有看过Jinn啊，我还想去 Middle East 那边，就是去看看。有很多博主你会看到那些伊斯兰教的，他们会每次去那种探灵的地方，然后有时候他们会看到有鬼火啊，再不然就是一个人，这个人幻化出来是非常真实的一个 physical body， 就在 Middle East 那边有蛮多这样子的一个探灵博主，然后你会看到他们就是可以隔空移物啊，这种各种各样的东西。我相信有一些是造假，有一些是真实的。我很想跟大家就是接下来分享一些关于世界各地的民间传说，再不然就是各种的鬼怪，还蛮感兴趣的。好啦，希望大家这一集会喜欢，然后我在后面这里呢，或者是在下面留言有2段这个从可兰经里面拿出来，这个是我朋友给我的，就是如果你怀疑自己被Jinn干扰的话，你可以念这几个经文，然后他们是可以保护你还有家人，不让这些Jinn去干扰。因为毕竟这个就有点像佛经里面他们有很多那种什么楞严咒之类的，然后你念的话就可以排除一些所谓不好的邪恶的力量还是怎样。 So 大家可以去参考这2段可兰经是怎么念，如果有兴趣的话我已经把它放在下面了。 OK， 好，然后总结一下，我希望这个一家3口印度人在杜拜可以平平安安的，因为我觉得他这个已经影响到他日常的生活，而且还有小孩，其实是蛮危险的一件事，需要及时处理。我会建议他去找一些宗教师，就是老的宗教师去念经，然后去驱散这个灵，因为这个灵呢证实了它并不是家的问题，而是搬家以后呢，在新房子它也是有同样的问题，所以已经是跟着它走了。而且从他憔悴的面容，从第一次到现在，我觉得他的精气神已经被吸干了，他需要及时去解决这一个问题。郭博子也是4天前有发说他可能就是要暂停一段时间，不要再做这个视频，因为很多网友都建议他不要再 associate with 什么 demon 之类的。这个应该不能说是魔，至于什么 Jinn 呢，只能说他们是另外一个维度的其他种类，就像是我们华人里面讲的精怪吧。然后今天就讲到这里啦，希望大家会喜欢我这一集的内容，拜拜。 You should bet on me, like I'm Apple in the 90s. You should bet on me, gonna wanna get behind me like I'm 23. Before Nike was on Nikes, you should bet on me. You should bet on me.